贾政，一个中年男人的孤独与无奈。俗话说，一龙生九子，九子各不同。贾母有2个儿子，贾赦和贾政，这哥俩也完全是2个样，无论是人生志趣、品行面貌、终极追求，都各不相同。前面说了贾赦，今天我们要说说贾政。说起贾政，按照《红楼梦》一贯的谐音，不少人都认为曹公有讽刺他假正经之意。究竟郑老爷是不是个假正经的人呢？曹公对他是讽刺嘲笑，还是有别的意思呢？我们先看他人是怎么评价贾政的。冷子兴说，次子贾政自幼酷喜读书，祖父最疼，原寓以科甲出身的。林如海说，其为人谦恭厚道，大有祖父遗风，非高粱轻薄世宦之流。曹公也说，贾政起初天性也是个诗酒放诞之人。从这些评价里，我们看得出，郑老爷的确人如其名，是个为人正派的正人君子。不仅有祖父遗风，自小喜欢读书，且年轻时也是个诗酒放诞之人，即为人洒脱，有真性情，也就难怪贾母愿意跟小儿子住在一起了。然而，我们从书里读到的贾政似乎是个不苟言笑的严父，是个贾宝玉一听父亲召唤就吓得魂不附体的凶神。但我们细思，贾政和贾宝玉这对父子骨子里的真实性情，其实是一脉相承的。只是成年后的贾政，或者说是父亲去世之后做了官的贾政，身上肩负着更多的责任和担子，不得不收起自己的天性和志趣，学着做一个世情练达之人，每日往来应酬，开始为仕途奔走，为家业忙碌。就像未出嫁时的王夫人，也曾经是个享快的二小姐，但婚后的她却成了个木头人。也因此，那个曾经年少爱读书的少年，那个曾经想以科甲出身的少年，那个曾经诗酒放诞纵情人生的少年，一切都随着祖父父亲的相继去世，以及自己终于长大成婚而发生了根本性的改变。我们常说，愿你出走半生，归来仍是少年，可是又有几个人能做到呢？生活的风霜雨雪，酷暑严寒，常常是一个转身就把一个棱角分明、面庞俊朗的清秀少年搓磨成了一个满身疲惫、挣扎前行的孤独中年。所以贾政其实并不是假正经，而是生活和现实让他不得不收起年少时的一切，在妻子儿女面前，他不得不学着做一个合格的丈夫和父亲。甚至为了给子女树立榜样，或者激励子女奋发有为，他不得不做出严父的姿态。就像天底下所有的父亲一样，即便是儿女做得再优秀，心里乐开了花，但嘴上就是不说。你看大观园试才一回，郑老爷也是会笑的，也会拈然点头不语的。乃至于后文中秋作诗、闲征归画词等回，贾宝玉在贾政心中甚至早已经是个骄傲了。但是我们还是看不到郑老爷最真的一面，他把他隐藏得很深很深，深到他自己都快忘了。父爱如山，大抵如此。贾政被读者记忆最深的，除了大观园试才提对额一回，便是宝玉挨打一回了。父子之间的相爱相杀，总不是我们期待的那样，但却也是天下大多数父子相处的缩影。贾政打宝玉一回，我们看到他作为一个父亲对儿子的怒其不争，这怒里有疼爱，有遗憾，也有深深的绝望和无力。贾政作为封建时代读书人的代表，我们极少看到他流露真情，更多的
是与那一帮亲客吟诗作赋，讲谈学问。而痛打宝玉时的贾政却多次泪如雨下。我想那时的郑老爷内心比任何人都痛苦，都彷徨，都失落。他虽说对宝玉少于管教，自己又不惯礼俗物，甚至曾说宝玉将来是酒色之徒，但他内心对这个儿子还是寄予了厚望的。毕竟这是他与王夫人唯一的嫡子了。元宵节一回，阖家团圆，贾政也想一家人开心，可以与母亲和子女们一起共享天伦。但是宝玉等人在他跟前放不开，受拘束，贾母就把他赶走了。我想郑老爷的内心那一刻是孤独的，是落寞的，他也渴望亲情，渴望天伦之乐，所以他会在中秋节时破天荒地说一个笑话逗母亲和众人，虽然那个笑话有些笨拙，甚至庸俗。元春省亲一回，父女之间的一番对答令人心酸。昔日的女儿一旦身份发生变化，他这个做父亲的也只能守好臣子的本分。也许当初正是他这位父亲做主，把女儿送进了宫里，但他面对女儿的几次悲泣之声，也只能好生劝慰。贾政的骨子里仍是个安守本分的读书人，他勤勉、清明，喜读书，重人才，谦恭厚道，礼贤下士，济弱扶危，忠诚正直，是天下士人的表率。他与王夫人的婚姻毫无疑问是四大家族内部联姻，两人有3个孩子，不可能没有感情。但在王夫人吃斋念佛不再管家后，似乎两人的感情也淡漠了许多。于是贾政常去赵姨娘屋里，这也许是他唯一能够放下疲惫和一切面具的地方。很多人不理解贾政为什么会喜欢粗俗的赵姨娘，其实我们看到的赵姨娘是作为贾府一个不得势的愚蠢妇人。如果说这是她的 A 面，那么她在贾政面前展示的则是她的 B 面。也许她又是个善解人意的娇妾，就像晴雯，在王夫人眼中她是个狐狸精，但在贾母的眼中就是个言谈爽利的好姑娘，各花入各眼罢了。我一直觉得郑老爷是孤独的，他身边一群亲客，但大多不过是阿谀奉承，混碗饭吃，他没有可以交心的朋友。他说话也没人会听，劝贾珍不听，劝贾赦不听，宝玉他也管不了，与妻子无话可说，母亲更是每天跟儿孙在一处，女儿进宫了，长子去世了。贾政的身上写满了一个中年男人的凄凉与无奈。如果喜欢我的频道，请帮忙订阅点赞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